啊，就用石头包的。渔船准备靠岸喽。现在带大家看一下，我们今天花了1.5万采购了哪些海鲜。像这个马鲛鱼啊，它都没有什么刺啊，口感非常紧实，放在店里是抢手货哦。看这个项目大不大？跟我小臂一样长了。哇，你看这个带鱼很新鲜啊！你看带鱼新不新鲜，就看它的眼睛，非常通透。你看这个旗仓鱼，你别看它长成这样子，口感非常嫩哦，它的价格也是要大的些。哎，看这个很像黄鲷，但它其实不是黄鲷，它是香头。不过它的口感其实跟黄鲷、黑鲷差不了多少。你看香头这个头部啊，它是比较椭圆形的，那像这个黄鲷的话，它是比较尖的哦。看出区别了没有？那我们现在准备装车回店里卖，看我们今天花1.5万买海鲜能赚多少钱。干嘛这个才给我49，这个很新鲜，今天刚上来的。好，那我去称一下啊。这17就好。啊，像这个9万拿回去红烧最好吃的，多给你挑一点。这个本来很便宜，下次再来啊。那我给你挑3只啊，这里面都挺肥的。总共306啊。好，走，那下次再过来啊。啊。妈最喜欢吃这个带鱼了，带2条回去给她煮。还可以啊，早上那些海鲜全部卖掉的话，有17000多吧。哎哥，今天搞个特价还挺好的啊。还可以，今天应该能赚个2000多吧？差不多吧。我们明天再去进啊。